Link Start。VR 能为 Airsoft 带来什么改变？成为新形态的头晕大。色弱辅助神器，我觉得在丛林很需要，或像魔鬼终结者，透过 VR 指引立刻上手各种武器。I'll be back。你到底是什么东西？不要靠近我！这个战斗力只有5的垃圾！你快离开我！这是模拟被双枪挟持的反制训练。